好，观众朋友，现在我们在松山高中的楼梯间啊，黄教练，你在这个地方20年了，为什么有一些已经毕业的松高球员提醒我们，如果你们来这里，一定要拍楼梯间，是他们永生难忘一个体能训练的地方。对，没有错。你们经过过柯南的时期，对不对？对，因为过去没有很好的一个器材跟设施，那楼梯是最简单、最有效率的一个训练肌力、腿力、耐力跟心智的一个很好的一个体能训练。那这五层不止五层，这相当于10楼高。那他们来往反复是要跑起码20趟，而且不同的方式，比如说现在他们就是用跑步的方式，那待会他们可能会做单脚跳，然后或者是双脚跳，然后跳2个或3个。我现在知道为什么何守正说这里北韩集中营还恐怖了。你怎么样在你的 leadership 里面用说服力让这些孩子接受他这些365天几乎没有停的超限的体能训练？球场上如果你的脚的力量不够，你就没有办法打快攻，所以我们告诉我们球员，你这根本就不需要去说服他，他们就是做，然后做在最重要的是做的关键。楼梯只是一个方法了，但是要求的标准还是一样的，因为在要求的过程当中，你总是会有所谓的冲突。我不想练了，偷懒。比如说孙思瑶，他会说我脚好累，然后我们又会叫他重来，重来。哎，那脚抬高一点点。哎，重做 ，Let's go， 重来，重来，国豪。小丁没有出声。哎，六。OK， 或者是。尤其在累的时候，累的时候，他们会做得更慢，或者是他们会做的动作不标准。比如说孙思瑶，他以前没有打过球。哎，思瑶，等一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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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现在要你不要做快。等一下，你现在给我做标准一点点，把脚抬高一点点。OK。好。好，慢一点点。来，我要的是标准。OK， 正确的，可以 go。对。当人家最累的时候，他们可能就会没有办法做到。那时候我们可能会说鼓励他慢一点没有关系，你反而要更有耐心。松山高中得到 HBO 冠军后，隔2天，教练黄万龙带着我们回他的家乡。就往苗栗交流道下就可以。苗栗长大的黄万龙迫不及待想和自己的高中教练分享重返冠军的荣耀。近7年他拿公立高中的冠军，我是球员，103年学年度我是公立高中的教练拿冠军。小丁，下来，可以的。我也很想再问教练，你为什么要当教练？哎，教练，排队排队。教练好。来个朋友啊。林增甫教练是黄万龙篮球路上最大的推手。1988年第一届 HBO 比赛，一群几乎没有篮球底子的乡下孩子，靠着苦练夺下冠军。当师徒重聚，30年前的往事清晰，仿佛如昨日。你在哪里？这个是我14号。林教练家中客厅的墙上还挂着当时的奖牌和照片，照片里的14号得分后卫后来带领着松山高中的球队总共摘下4座 HBL 的桂冠。那时候我教练教我最厉害一招，就是踩一个脚步，一个夹晃直接带步上篮或投篮。但黄万龙在他的启蒙教练面前，永远还只是那个对篮球求之若渴的孩子。现在带球，我讲你带球有什么步伐，你讲出来，我考他。然后我就会一直讲，一直讲，讲一讲，啊，哎，反正就吵起来，吵起来。他每一次就会出很奇怪的问题。师徒两人在客厅桌上的沙盘推演，是黄万龙最难忘的成长回忆。他说当时家境不好，几乎每天都窝在林教练家斗嘴聊篮球吃晚饭。他现在还要当教练讲，他说我们太差了，就是说很多的脚步啊都没有教好学生。
黄万龙说，即使到现在跟教练聊起球赛战略，仍然会得到很多启发。时代一直在改变，这颗篮球的玩法也跟着潮流不停变换。可以跟你拍照啊，叫学长啊。从小滋长的篮球梦，在黄万龙念苗中的三年发光发热。每天球队练完两小时，他自己会留下来再多练一小时。学校附近的霸王店是苦练后的小确幸。我们每天练完球就会来这边吃，然后在以前夏天还有冰呢。他说他不爱念书，生活里就是打球，是篮球让他上了大学，所以他想让喜欢打球的孩子们跟他一样，从比赛里得到成就感，教会他们只要坚定信念，勇往直前，世界就会为你开路。我不喜欢输，所以我会情愿在平常训练的时候多要求我的球员多一点点，要比别人再多一点点，所以他的学生永远要拼尽全力，就算只是练习也要战战兢兢。如果真的要讲的话，我觉得这个比那种北韩集中营还累。他可以说，好，我们现在最后一项里面还有十小项，最后一项练了三个小时这样。讲话，重做，我要看到姿势、位置，做对的。来 ，ready。从松山毕业之后，我就没有训练过累的训练了。我不知道什么是累，因为松山实在太累。对，对，但是我觉得松山帮我打了一个很好的底子。黄万龙执教松山少林寺二十年，铁血教头的封号如影随形。最近看起来原本几公斤？116。现在104。做这个体能做的？练球。严谨的军事风格，要求的纪律，没有含糊空间。谁队长？大队长。他希望他的学生是一个在篮球位置上面的全才。也许你是中锋，但是你要很会运球。你一样要会传球，一样要会运球。也许你是后卫，但是你一样是要打到低位的中锋。那要。2009到2011年，松山高中在 HBL 三连霸，创下史上纪录。2012年却连八强赛也没打进，当时的几个大男孩在球场上哭花了脸。有一年我们没有进前八，我跟他们球员讲说，我们球队里面是没有败将的，投胎起头来。重新站起来，走出这个球场，下一次再来，明年再来。所以，我训练出来的是战将。黄万龙从没服输过，松高睽违三年后，今年再夺冠。他想向学生证明，人生有起有落，永远有机会翻转。心里就是多少会有一点不，就是不太喜欢他这样。训练的时候不喜欢教练，现在还不喜欢他吗？现在不喜欢的时候是很累，当然是很累的时候。现在呢？现在我觉得他是全世界最好的教练。这位金牌教练把青春岁月都奉献给了篮球。我们问黄万龙曾经后悔吗？他愣了五秒后，这样回答：也许脑子里在想，不想当教练，可是心里却有一个信念说，教练是一个很神圣的工作。我觉得我很骄傲。我很骄傲，我是一个教练，篮球教练。好，从楼梯间上来到五楼之后，很多观众朋友一定都想看球员休息室。对，没有错。但我们突袭一下好了，是真的突袭，因为事前没有跟黄万龙，也没有跟松山高中讲。所以待会我在开门之前，所以念华一定要有心理准备。好，深呼吸。是很乱，而且味道不是很好闻哦。所以我们试试看。OK。OK。所以。哇、wow! 我要讲第二声，哇，哇，这真的是非常非常15到17岁的男孩子的一个环境，非常真实，气味也非常真实，平常就是像这个样子嘛。这个是最糟糕的状况了、okay. 因为这也是最自然的状况了。每一次我们都要必须要花时间去告诉他们要把东西整理好，所以一个礼拜大概要有一次，所以这也是我们高中基层教练该做的事情。哦，连这个也归你。对，所以没有办法，因为高中教练，你很多的生活上，你可能也要做一些管理。
对，因为是高中生嘛。所以黄教练，你知道吗？我在这边我有一个很深刻的感触，我觉得你这20年真的是蛮异于常人的，因为你的角色哦，对于离家的孩子来讲，你就像父母，嗯，然后你本来就是教练，对，然后在人格陶成跟很多价值观的传递上面，其实你也是老师，然后你要帮他们找钱，解决到国外移训财务的压力，所以你经济上要帮他们规划，嗯，你有这么多的角色，你一个人扛下来，然后你要解决很多的问题，走过了20年，你有哪些印象深刻的事？是你怎么样把这么多角色全部消化放在你自己的身上？其实有两个方向，第一个我们讲金钱的问题好了，嗯，实际上我们是公立学校，外界都认为我们常常出国，可是这些出国的费用事实上来讲都是国外的教练，比如说我们去美国都是国外的小马队的教练跟退休的一些朋友在那边帮忙我们，义务的，而且我们现在都是好朋友。再来我们去日本去韩国都是日本的教练跟或者是庆熙大学的教练，他们提供我们落地招待，完全只要付机票钱，任何费用都不用，所以我很感谢这些朋友们。然后第二个部分就是就是有些家里的状况，比如说好了，比如说我们有一个学员在他高三的时候他爸爸生重病，对，生重病，那我记得他爸爸临终前交代我一句话，就是好好照顾这个小孩。对，哇，这好大的托付耶，好大的托付哦。嗯，对，所以这个照顾是一个承诺，一辈子的。对，因为就在病床上，对，因为他爸生病，所以有时候半夜的时候我们都会接到电话，接到电话就说家里出状况了，或者 OK， 所以明天没办法来练球，所以我们就要赶到医院去，然后急诊室，然后后来他爸握着我的手说，我把小孩交给你了，未来希望你好好带他。我们另外还有一个 case， 还不是 case， 另外还有一件事情，小孩子不想打了，结果他爸爸一直哭，在我面前，小孩子在前面。其实我最痛恨，不是小孩子不听爸妈的话，因为爸妈不会骗他，不会伤害他。可是有些小孩子在高中的时候是非常叛逆的，他说我不打就是不打了，就你知道他爸爸一直哭，一直哭，一直哭，最后我火大了，你怎么可以让你爸爸在你的面前流泪？后来他就跪下来了，就说他对不起父亲，对不起，所以我明天会好好练球。只要我们看到小孩子可以成长，甚至可以因为篮球而改变他的人生，这是我们乐见的。因为有时候这个篮球已经不是篮球了，这是一个教育。我鼓励我的球员，也鼓励所有的年轻的朋友们，不管你在任何的行业，你输是输一时，你没有输一辈子，输就是为了下一次赢球做。